怎么了？怎么了？哦，动物们闹肚子了，猪妈妈心疼的哟。哎呀，憋不住了。最惨的要数小公鸡了。这下好了，救星来了。给我打！这会儿啊，谁都顾不得休了。硫酸氢大小糯霉素，抗菌消炎，动物专用，无锡市兽药厂首家生产。要发财，要翻烧，请用双红饲料海底捞。简阳市饲料添加剂厂，山东省木工商总公司总经销，电话0531795495，7952385，联系人望民、秦道利、冯旭华。